为什么的。在他生命里，我舍不得呀。放屁！你是不是嫌我胖？就是不喜欢送我了。看什么？我摔不死。你送我的那些领带啊，太丑了。肤色斗争中，年月把拥有变做失去，疲倦的双眼带着期望，今天只有残留的躯壳迎接光辉岁月。你这没有酒黄，本来说喝一杯，我家倒没有。不过你再去呀、啊、一生经过彷徨的挣扎，自信可改变未来，问谁又能做到。又喝了一夜还不回家，还抱在一起，你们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？我大哥这不刚回来吗？你大哥你一回来就赖着不走，这包厢都快成你半个家了。你别说，你这包厢还挺舒服的。你怎么跟我大哥说话的？这个店都是大哥给你开的，这儿就是大哥家。啊啊！傻逼，哭什么？